洲际酒店品牌银铃西街，要数造型最独特嘅，一定要提到杭州嘅金球酒店。杭州洲际酒店位于钱塘江畔，由加拿大著名建筑设计师卡洛斯·奥特操刀设计，建筑外观呈球形，加上以金色做主调，就好似一轮金色嘅太阳，同酒店对面月牙形嘅杭州大剧院遥相呼应，匠心感取其日月同辉嘅意思。唔好以为设计师净系着重酒店外形浮夸吸睛，其实内部设计同样别出心裁。当大家走入酒店大堂，只要抬头仰望，就可以睇到各个楼层好似星轨咁环绕喺酒店中空穹顶嘅四周，搭配金碧辉煌嘅灯光同穹顶上透出嘅自然光景，如梦似幻。要欣赏杭州洲际酒店梦幻穹顶嘅最佳位置，就系乘搭大堂中央嘅升降电梯。随住电梯缓缓向上，85米高嘅玻璃穹顶映入眼帘，就好似穿梭喺时光隧道一样，科幻感满满。玩咗成日，当然要入住酒店好好唞下啦。杭州洲际酒店拥有180度面向钱塘江嘅江景套房，为大家带嚟极致嘅视觉享受。夜晚嘅时候，靠住落地窗，挨住极具设计感嘅沙发，望住华灯初上嘅杭州夜景，相信瞬间就会唔记得生活同工作嘅繁琐，可以话系相当惬意嘅享受。